这次呢，我们跟青年署一起来合办这个调查哈。其实我们看到，在暑假方面啊，会有68%的学生来做暑假攻读，来选择这个攻读。那么，在其中啊，很遗憾有这个1.8%到20%哈，在接近20%的朋友会碰到像是打工诈骗的情形。那其中呢，也只有56%啊，他会去申诉。所以换句话讲，大概有将近1/2的朋友啊，碰到这不合理、不公平的事情啊，他们就是暗自隐忍下来。那我们很不希望这种事情发生，因为这对于往后啊，在我们的打工或职场实习，甚至我们的工作方面哈、啊，都会让我们这个美好工作职场啊，会蒙上阴影。所以这方面哈、啊，我们特别呼吁啊，只要是今年暑期准备要去打工的朋友哈、啊，那么一定要做到这个3备7步啊。基本上我们绝对不要在现场缴钱，绝对不要办卡，绝对对饮料方面我们自备饮料哈、啊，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安全措施。但另外一方面呢，我们也看到，我们也有统计，在目前我们打工方面多半哈、啊，带有45%左右是由这个亲朋好友介绍的，那么换句话讲，另外一半啊，也就是自己去寻找，所以要去寻找打工，在场域要面试的时候，记得一定要请这个亲友啊一起陪同。同学、老师或是家长哈、啊，陪在身边去面试啊，起码让这个对方如果有心怀不轨的话，会有多所顾忌，这方面都是非常重要的安全措施。